阿里山风景区包括梅山、德格、环路、甲阿里山卡的这个中部乡，这个沙库拉等咧大开，讲二二八三天的连假去看沙库拉上届就是。粉红色、桃红色，一蕊过一蕊的樱花拢开啊！每一丛树啊，就像万年枝同款。美丽樱花就那咧笑同款，伫树啊迎接大家。嘉义阿里山风景区各种樱花对花季来开，包含着像是阿圭樱，还有和君樱，还有那个琉球山樱花，还有回寒樱。这些都是我们说的回寒樱品系，目前园区的开了将近六成左右的。樱花开甲水，相袂少人上山来佚佗，当然是为着看花。其他地方还没有到像这边这么盛开，这么量这么大，对。不用说去天元宫什么的，挤人挤人的。对啊，这边就已经很漂亮了，也很舒服。不过真正的重头戏会伫三月中旬开始，会有吉雅樱。我们的樱王染井吉野，今年预计是在说三月中下旬才会盛开。有樱花的所在，包括梅山、德格、环路、阿里山乡境内，阁有中埔乡，二八连假花放会愈来愈水。上山看花，当着时，也会使顺便享受上清的空气。